欢迎收看面对面。今天的节目呢，我们将认识两位长期在中国生活的来自国外的两名年轻人，一名是日本的纪录片导演竹内亮，另外一位呢是在一家中国媒体工作的美国人 Eric Nielsen。 首先我们来认识日本的纪录片导演竹内亮。在疫情期间，他在南京和武汉拍摄的纪录片在中日两国都火了，而且还得到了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的点名赞赏。作为一名日本人，他看到的中国是什么样子的？2020年世界の主要国で GDP が唯一プラスになった中国、一体どのように感染防止と経済復興を同時に成し遂げたのか。私は海外の人が抱くこの素朴な疑問に向き合ってみたいと考えた。这是2021年1月上线的纪录片《后疫情时代》。从这边开始制作部，现在他们在剪辑。导演竹内亮是一个居住在中国的日本人。日本是发达国家，就是以一个发达国家的公民，在中国看待一个发展中国家在恢复经济的时候，你是带着什么样的眼光在看？因为我每天关注全世界的疫情，主要是日本的疫情吧。大家希望吧，一边把疫情控制好，然后把日本的经济恢复，两边都要追求的。但是好多国家都做不到，就是两边都做不到的那种情况下，中国居然两边都做得好了。所以我真的想把这个中国的经验就分享给日本。既然大家都这样，我们心急也没有用，所以保持一个良好的心态，拍拍段子啊，搞搞直播啊，哎，说不定有意外的收效呢，也不一定啊。通过无人配送、全民直播、空气净化、零感染的工厂四个章节，竹内亮真实记录了中国在疫情防控、复工复产方面取得的经验成就。在片子里面，我看你到这个义乌的那个直播村，你还参加人家的这个抖音的拍摄呢。对，就是他们非常代表我想表达的内容的国际贸易公司，他们现在什么都做不了，因为做不了的话那就等死。但是他们居然开始拍抖音、拍短视频，他们从来没有拍过，但是拼命的开始学习，然后开始写剧本，还英文剧本呢，完全从零开始的。然后现在粉丝越来越多，然后日本媒体或者日本民众以为这些中国政府做到的，强制性的把疫情控制好了，中国政府强制性的把经济恢复起来了，全部都是政府做的。但是我作为一个住在中国的人来讲的话，这个不仅是中国政府的力量，就我们一个一个人，我们每一个老百姓做努力的一个成果。我想表达的是这个。2020年，竹内亮导演的三部纪录片都和中国抗击新冠疫情有关。三部纪录片中的第一部是南京抗疫现场。皆さんこんにちは。中国南京市在住の日本人竹内と申します。私はこの2週間ずっと自宅待機をしておりました。厳しい厳格な隔離政策を取る南京市政府。今日は3月1日なんですけれども、現在11日間連続で新規感染者ゼロを記録しています。それではこの町の。我是住在南京的日本人。在自己的系列节目中，竹内亮总是这样介绍自己。2013年之前，他是日本一位资深纪录片导演，而他的妻子是中国人，名叫赵平。2013年，他们把家搬到了中国南京。我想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是2011年，我当时给 NHK 拍长江的纪录片，遇到了很多中国人，然后他们跟我说，哎，你是日本人吗？啊，对，我是日本人。那个，山口百惠现在怎么样？或者，高仓健现在怎么样？你知道吗？你知道？当然我知道啊，当然我知道。还有甚至说，哎，小日本人来了，或者我知道日语啊，你知道日语？那你跟我说说，よしよし，めしめし，バカ野郎，还有花姑娘，反正中国人知道的日本太少了，完全停留在80年代的。
当时真的很惊讶，所以我想把现代的日本的文化传达给中国人，产生了这样的一个目标或者梦想吧。嗯，所以来到中国。2015年11月，竹内亮和赵平推出了系列短片《我住在这里的理由》，通过拍摄住在中国的日本人和住在日本的中国人，介绍两国的社会文化。竹内亮和赵平也被网友们戏称为“亮叔”和“平姐”。2020年初，新冠肺炎疫情爆发。3月，南京的疫情开始缓解，竹内亮和赵平启动了南京抗疫现场的拍摄。这个片子是拍给日本人看的，还是拍给？就针对日本人拍的，因为当时2月份的时候，日本的疫情刚刚爆发了，我也是作为一个日本人，很担心我的朋友，担心我的父母，所以我能做到的事情是什么？我自己问自己。然后我觉得自己能做到的事情只有南京的各种各样的防疫措施拍下来，然后介绍给他们。起到什么作用呢？当时好多年轻人很小看这个病毒，所以我当时觉得很怕，他们完全不知道中国的情况。全国4万个医生都去武汉，然后志愿，然后全国的医疗资源都住在武汉，然后一起面对这个病毒，才能够可以达到好像当时的死亡率2%或者3%。但是日本人，当时的日本人只看这个数字，就是啊，听说武汉的死亡率只有2%，所以我们年轻人肯定没问题，他们这么想的。所以我希望让他们意识这个病毒没有那么简单。我签字就可以进来是吧？外来人员返回南京要进行为期14天的隔离，快餐店零接触，进入公共场所必须先测量体温，扫码登记，老师录制线上网课，企业复工条件严格。10分钟的短片里，竹内亮对中国政府采取的抗疫措施进行了多角度展示与讲解。今回実際に南京の街に出ていろいろな対策を見て本当に驚きました。ここまでやるのかと、たとえ経済的なダメージを負ってでも何としてもウイルスに打ち勝つんだと封じ込めるんだという強い意志を感じることができました。すごいなこれ。这支短片一问世就登上了日本雅虎网站的首页，并被多家电视台转播，后又被网友翻译成英文、韩文、西班牙文等13国语言，在世界范围传播。这一关注度超过了他过去几年的积累。上周拍的，你红了。对，不只是一次，就每天，所以好多朋友给我联系了。哎，今天在电视上看到竹内了，哎，今天又看到了你了，然后甚至说什么。我的初恋的女生也给我联系了，就我惊讶了，就真的天天播出嘛，所以，没想到日本的反响那么大。这个反响里面，如果我们来做一个分类的话，更多的是觉得是中性的看待这样的一个片子呢，还是说带有色彩、感情色彩的去看待？客观的比较多，但也有一些带着偏见、带着色眼镜来看的人，比如说有的日本网友的评论说这是在摄影棚拍的，那这摄影棚够大。对对对，这个在南京街头上拍的东西，他以为全是在摄影棚拍的。当时我给日本观众说了，南京已经连续十四天新增确诊的人为零，然后好多日本网友跟我说，哎，你这个日本人肯定撒谎，肯定隐瞒，怎么怎么样？心里什么感觉？没办法，已经习惯了。怎么叫习惯？因为日本媒体有很多黑中国的报道嘛，这个不仅是日本，西方国家的媒体有很多，所以他们受这些黑的报道的影响，关于中国的信息，任何的信息都不相信。这件事情他们相信不相信，对你会产生什么影响？我希望把这些真实，我所看到的真实的中国传达给日本。相比南京，竹内亮更关注的是武汉，他一直在等武汉重启的消息。
2020年6月，竹内亮的武汉纪录片计划终于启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私は中国南京市に住む日本人竹内亮と申します。私は今南京駅にいるんですけども、これから武漢に撮影に行ってきます。今回私はウェイボーで撮影対象を募集した。武漢に住む人々に一日密着し、彼らの生活を通して今のありのままの武漢を紹介する。这个城市对你来说也不是那么的熟悉，但为什么那么关注着它呢？作为一个纪录片导演的一个本能吧，对，就想去拍，还是想记录那个现当时的武汉，但是实在去不了，怎么想去都还是去不了，对，没有渠道，而且当时很多日本媒体报道的，比如说解封了之后啊，清零了，就是没有新增的感染者，但是，日本媒体也好，日本网友也好，就是他们说撒谎。你相信哪一边的？我当然是我不能完全相信武汉的，因为我没有看过，也不能完全相信日本的。那你所以我决定，我想亲自去看。到武汉了，武汉に着きました。感觉没有什么事的，但人确实比较少。对，没什么人。哎，终于到了武汉，好久好久不见。我到武汉车站的时候的，我的第一个感受就是好久不见，我自然而然的说出来了。纪录片的名字《好久不见武汉》因此而来。竹内亮从微博募集的100多个报名者中，选择了10个人的故事进行拍摄。在选择拍谁不拍谁的时候，你是以一位日本人的视角对来观察的。我的标准就是外国人的视角。中国人和外国人会有什么不一样？你觉得？外国人的视角的意思是，给外国人的观众想看的人物，或者什么是想看看懂的人物。比如说，我们选择的人物是，第一个人物，华南海鲜市场有关系的，因为日本人也知道华南海鲜市场是什么。比如说，还有雷神山的工人，日本人都知道雷神山、火神山的这个新闻都看过。中国政府只花了10天搭建了一个医院。所以大家都知道的新闻来切入，开始讲故事。翌日，私たちは新型コロナ治療の最前線で戦った看護師を撮影することにした。彼女の趣味はダンス。龚胜男是武汉协和医院骨科的临床护士。采访他的过程中，情绪的斗转让经验丰富的竹内亮猝不及防。别人家的时候，那你面对过吗？就是因为这个病毒，然后死了。我觉得这个还是、不好说吗？不太好说。啊，因为这个还是挺沉重的，对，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还是。之前不是有新闻嘛？看那个，就是他们那个，就是有那个。哎呀，等一下，我就觉得，等一下，这个先别录，因为我就是我确实还是就是哎呦，先等一下再录吧，就是因为确实有的时候就真的很感动。啊，我知道他不想提那个过去，不想提封城时获得，所以我不敢问。但是还是他那么回避的话，越他回避我越想问，这是一个本能吧。然后最后他到他的家的时候，我觉得应该可以问，然后直接问了，哎，当时你怎么，当时的情况你觉得怎么样？然后没想到他突然哭了。当你把这一切放到留在纪录片里面的时候，想给人家看什么？那个才是真实的吧。还是真实的武汉，我就想，真实的武汉传达给大家。那有什么变化吗？1月份到现在，长胖了。长胖了。对，这是最明显的一个变化。胖了多少公斤？我胖了大概15公斤以上。啊。庄园是100多名报名者中唯一一位家里出现了多名感染者的报名者，他的外公在这次疫情中不幸离世。那个时候太难了，武汉，
我心里很清楚，武汉不止像我们家这样子，有很多家都是这样子。其实很多相关的新闻报道不是很感慨，心里怕，不敢看。然后有的时候有看到像我外公年龄相仿的人，就治愈了。其实我心里就会想，为什么就不能多一个我外公？心里会这样想。你听到他说到这番话的时候，你什么感受？首先非常感谢他，愿意给我们分享这个故事。我问他嘛，为什么你报名了？为什么参与这个节目了？然后他说，为了不忘记这个事情。他说我不想忘记这个事情，给我的感觉就是很，还是重复的说很真实吧，就没有那种埋怨的，很客观的，很冷静的看自己的情况。所以我看到他的态度的时候，我觉得很真实，非常值得分享。十天十个故事，竹内亮的镜头里呈现的是失而复得后看似平凡的日常。しかし一歩外に出ると、街行く人は元気だった。いいよいよ。参加、送奖了。参加、参加、参加。好酷啊！好酷啊！哎，为什么大家都脱脱衣服呢？这武汉人爱脱衣服啊。他也是，他也是。对，武汉人的脾气大，爱脱衣服。你为什么？他不能啊！你是年轻人。他们的妈妈，他们的左右。啊，你在吃什么？对，看他才什么吃什么呢？对，有两个拍个照。哎，好，哎，为什么突然冲来了这么多人？拍个照。他是外国人，他是吧？他是好像是马来西亚的。在武汉的一条小巷里，竹内亮与偶遇的几个陌生人拍下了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成为了好久不见武汉的宣传海报。你当时被拍照的时候，你感受到的是什么？很温暖，很放松，跟普通的大叔拍照一样的。在南京也其实可以拍那种照片，但是他在武汉能拍到那样的感觉很难得。纪录片最后的场景是长江，这一天长江边聚集了很多人，他们要一起游泳横渡长江。长江开放前方，他们在渡长江，设备很简陋，但是给人的感觉非常的有力量。虽然很普通，就但是不普通的背景下的普通，很珍惜现在，珍惜普通吧。本来是武汉年龄大的人，这个封城期间根本出不了门，对吧？就大家都担心年龄大的人。然后到六月份终于可以出门了，终于可以游泳了，渡江了。虽然是普通的事情，但是对于武汉来说非常厉害的事情，就是一起共同面对难度的感觉嘛。这种游泳的那种镜头的感觉，给我的感觉是一起面对难度难关的感觉。2020年6月26日，好久不见武汉上线，不到24小时，播放量就破了2500万，上线10天，话题阅读量破亿，微博日榜最高第一名。一个小时的纪录片，当时被员工反对了。现在短视频的时代，大家都看抖音，30秒，1分钟，1分钟也很长。这个时代，到底谁想看一个小时的纪录片？所以当时我也犹豫了，我想表达的东西，1分钟的话肯定做不出来，1分钟肯定做不出来，所以还是我坚持一个小时。希望能够看到更多这种接地气、暖人心的纪录片，更好的增进两国民众
相互理解。我们对竹内亮导演不带偏见的真实的记录中国走过的这段非凡的历程呢，表示赞赏。我想这个世界啊，太需要有人像竹内亮导演这样去传递真实的情况和真实的情感。我们也竹内亮有关中国疫情的纪录片在网络上的热播引起了中国外交部的关注，他的知名度也更加高了起来。被点名表扬什么感觉？什么感觉？就是很惊讶吧，因为没有想到好几个人说，哎，你收了中国政府的钱去拍的啊，你是帮中国政府宣传的啊，也有这样的网友。那无所谓，因为我没收中国政府的钱，就是我想拍，我想表达自己想表达的东西而已。疫情以后，这个世界可能再也回不到以前那种状态了。以前是什么？以前是个地球村，大家越来越融为一体，地球是平的了。但是现在越来越竖起自己的围墙了。对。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做着让彼此了解对方，还有什么意义在当下？我觉得还是纪录片的意义越来越强了，因为现在网络信息传播的速度非常快，所以比较极端的信息的扩散率很快，也快，很大。因为纪录片是一定要客观的，尽量的客观，尽量的真实的东西要传达给互相，全部都是极端的信息的话就完蛋了，全世界。